设置在五股区周子阳公园的运动中心即将试营运，不过当初运动中心只辟建了30几个停车位，加上临近老旧公寓也没有停车空间，因此当地的民众都希望能够辟建地下停车场。即将在6月中旬开始试营运的五股国民运动中心就设置在周子阳公园，不过当初运动中心只规划了30几个停车位，而且老旧公寓也缺乏停车空间。我们这个运动中心它盖了之后它的停车位只有38位的停车位，这个就是说那只有来运动的他们有车位可以停，那我们周遭的这个旧老公寓我们的里面的需求就是他们根本连一位的车位都没有所以我们的里面大家都很希望说我们这个停车位能够请我们政府能够增设这个停车位，让大家我们的里面大家能够方便的来停车这样子。新北市议员陈明义知道当地民众有停车的需求，日前特别邀集了相关单位前往周子阳公园会刊，希望可以找出最适合的方案，让停车场尽速辟建。我个人大概评估可以将近400个停车位，地下室，然后符合开挖率，符合法规，而且符合自偿率的效益。那当然先前这个要做全体开发的时候，交通局的评估是说这边车位不缺了我不能说交通局错，但是交通局把周子阳的停车位纳进来，周子阳是因为法规规定户户有车位，第二个他换算说这里有很多的空地在做停车场，那个是阶段式，不要说地主养地，而是现在还没有开发之前当做停车场出租，可是呢这个东西短时间都会被取消掉，那这300-400辆车子就会在这个旧区里面去流窜，挤在路边。那因为西云路跟玉石路是老旧社区，除了金百利社区有停车位，全部没有停车位，都在马路上面做路边停车。我们所有的马路几乎要让掉一线道以上来做停车。如果这300-400个车位可以完成的话，对于这边的临停，甚至于有部分的月租，可以解决很多的问题。虽然周子阳从化区因为法规的关系户户都有停车空间，但是另一边的老旧公寓都没有停车场，如果届时可以辟建地下停车场，相信可以解决当地民众的需求。